OK， 现在各位观众，你们眼前所看到的就是所谓的乌来野溪温泉，沿着溪边游泳，边泡汤边游泳，冷热交替，赞赞赞，真的是赞赞赞。OK， 让我来给各位环绕一下这四周围的风景。OK， 你们看到我的手非常的稳，因为我现在真的漂浮在水上。OK， 你们现在看到的这是后端的泡池的地方，它温度比较没那么高，我比较少来这里。前面在施工的地方就是我们要进屋来的停车场，另外右手边这边就是所谓的乌来老街。嗨，通常我都会不怕我这防水的，我这边会从这里上岸。所以各位观众，假如你们要游泳下来的时候，可以在这里选择上岸。好，谢谢各位观众，拜拜。